昨天晚上这个家伙吃口不好，然后给打了一针。今天早上看这个状态还是吃口不好，别的牛底下都没有草了，它呢还拱一大堆呢。看这边的牛是从海城买过来的，除了前些日子那个蛋牛，就是睾丸发炎的，它没有长，其他的牛长势都特别好。这边的已经回来1个月了，然后这边的呢是最近这20天之内买回来的，个别还是有1头2头会有发烧的这种情况，因为天气现在降温降得比较厉害。今天早上最低气温只有11度，最高气温今天白天的温度只有20度，早晚温差比较大。然后我们家那头牛吃口就又不太好了。江南，你看现在群里的消息吗？就昨晚发那个呗。对，就是沈阳市辽中区朱家房镇禁止私自购牛这事儿，是吧？对对对。前2天不是说让买了吗？但是昨天晚上7点，那个群里边还有说，就是村镇为单位，村长带头，镇长带头，就是查，下乡有查的。现在是辽宁省水利部门就是查这个比较严重，因为它污染水源了。对，因为他当时不是拿那个地下水去化验了吗？那个地下水什么均超标嘛。对。那就前2天说让买了，那肯定还是不合格，又不让买的。可能还是有举报的呗。对。这现在下半年不让买牛，辽中都已经控制有4、5个月了吧？你说是好事还是坏事？我觉得对于咱们来说是一件好事，对于圈里边有牛的是一个好事。但是对于通辽卖小牛的不是好事。那就是每一个人站在的角度不同了，对吧？好处是，咱们现在圈里的牛，等到明年这个时间出栏的时候，可能同时出栏的牛不会太多。那价格能稍微高一点一些吧，这都是想象啊，就也未必。但是现在确确实实对这个内蒙还有就周边的这些牛市上有一些冲击。辽中人不去买牛了，这个就是小牛犊的这个小公牛的销量其实都要差一点。对。之前咱们去买牛的时候，辽中买牛的特点是什么呢？就是速度快，然后价格高。人宁愿加钱买。辽中对于这个买牛这个事儿就看得比较简单。今天我带个车去，这车必须装满。哪怕后续的价格稍稍高，一头牛贵个几百、200、300的，也不碍事儿。就是我今天必须得装满。对。所以辽中人去了之后，这个牛市的价格都相对要涨一点。我们家那批大牛还有3个月左右卖牛，江南。等今年卖了牛，咱俩立马把那边的补栏补满。争取赶到明年的，就是年前腊月里还能卖一批。也别着急，就是卖牛的时候看看卖牛的价格，再看看小牛的价格。如果合适，直接就补；如果不行，就等一等。这事儿别太着急下定论。反正我觉得这会儿都不让买牛的情况下，你等到明年的冬天，牛也少呀。你就想呗，年顶年，对吧？养一批牛12个月1年，今年你这个时候买牛，明年这个时候卖牛，基本上是不差太多。对。所以看这个政策到什么时候吧，看他这个不让私自购牛这事儿控制到什么时间。如果真的到年底还不让买，那咱们该下手就下手。反正早晚是那么回事儿。反正我是这样想的啊，就是辽中现在不让买牛，对于咱们其他地区，比如说山西文水那边，就是属于是第2个辽中，养牛也是比较密集的。其他省份，咱们散户、小户，这都是一个机会。其实，现在我的想法就是心有余而力不足了，还能有40个空位，还能补点儿。但是没有米儿，有没有养殖户朋友能赊给我几头牛的，让我把圈补满了？现在辽中不让买牛，对于你们来说是不是一个风口？这个行情会不会因此而涨价一些？你们会不会身价暴涨？双双还是那句话，不管行情怎么样，你始终在这个风口里等风来。我们现在可能就要把风等来了。
我们家这批小牛已经到家快1个月的时间了，然后等到明年的10月1左右，我们准备去卖牛，也就是养到13个月，因为这批牛进栏比较小，多养一段时间。等到我们家大牛还有3个月左右卖牛，也就是12月底。然后今年过年是1月份，1月20几号过年，我们就有将近1个月的时间去买牛，去把这个栏补满。双双是怎么想的啊？就是等到卖了牛，然后如果牛行情好的话，一次性把它多补点。到明年这个阶段，辽中不让买牛，还是空栏的阶段。对于我们其他省份的养殖户，这就是一个机会。当然了，这只是我们夫妻俩的一个小想法。然后现在说出来呢，也让广大的粉丝朋友们帮双双参考参考，就是我们俩这样想有没有问题，有没有漏洞。如果明年行情好的话，我们就能赚钱了。